下面咱们在实物这儿给大家讲解一遍啊。在制冷的时候，压缩机刚喷出来的是高温的液态氟82度，通过这个管呢，你看最后流哪儿了？到这儿四通阀里，四通阀这根以后，你往下看，哎，就靠最左边这根管了，流进去这根了。冷凝器啊，你看这儿这么多管是吧？它是一根，它来回循环，来回循环，来回循环，哎，最后到下边，最后流进咱们的毛细管。到毛细管以后，它就更加液态了。再往外，它就流到咱们的高压管。高压管比咱们那个毛细管粗那么多，是不是？一下它就气化了，气化以后它就会吸热。这会儿咱们摸这个高压管，它就冰凉冰凉的。最后它们就流到咱们的室内机。到室内机以后，这就是咱们室内机的蒸发器，是不是啊？就是高压管到这儿以后，它就一分为二，它就更加气化。你这会儿摸咱们这个室内机的蒸发器，冰凉冰凉的。咱们通过内机一转呢，把风吸进去，吹一阵冷风。随后咱们通过这个粗管，它就是低压管就回来了。通过这个低压管呢，你看往里看啊，就直接流到咱们气液分离器，又回去压缩机，它又开始出来了，又一圈就开始了。这是个制冷的过程。下面咱们从原理图上给大家讲解一下制热的时候怎么回事啊。你看，在咱们压缩机喷出来氟以后，首先经过四通阀，制冷的时候咱们小滑车是在这边的，制热的时候通过四通阀的工作，咱们这小滑车呢就推到右边了。咱们氟呢到这儿以后，直接从最右边的硬管流进内机。这会儿咱们摸内机的话啊，摸这个蒸发器就是烫手的。当咱们开机以后，内机不工作。当咱们蒸发器热了以后呢，它会通过内机的管温传感器，它会告诉内机主板，蒸发器已经热了。随后内机开始转，这会儿吹出来就是热风。然后通过咱们的吸管呢，又经过这个单向阀啊，毛细管会流进咱们外机的冷凝器，然后这会儿外机吹出来就是冷风。然后通过这儿就会继续流到哪儿了？又流到四通阀，又回到气液分离器，又一圈循环了。这样就是周而复始的，越来越热，越来越热。我再给大家讲一下啊，咱空调在制热的时候，氟的流向。压缩机喷出来的氟以后啊，也是通过这个管哎，流到哪儿？流到四通阀。制热的时候呢，咱们四通阀它是通电的，它通过咱们通电以后，电磁阀它就吸过来了。吸过来以后呢，到这儿以后，哎，它就流向哪儿了？流向最右边这根管，往下看，直接通向这个粗管。制热的时候它就是高压管了，然后流进咱们室内。制热的时候啊，刚打开咱们内机是不吹风的，等咱们的冷凝器制热的时候，它有冷凝器啊，感觉到热的时候，咱们感温包呢就是管温会告诉咱们主板内机已经热了，它开始吹风的。然后通过咱们这个吸管呢，它又回到哪儿了？往下看啊，又回到咱们这个毛细管了。毛细管呢里边还有个单向阀，在制热的时候单向阀它是通的啊，直接通过毛细管又回到咱们外机的，这会儿它就叫蒸发器。通过一盘一盘，哎，最后又流回咱们的四通阀，最后通过这儿啊，又流进中间那个管，一流进咱们的出液罐。你要是摸的话，它也是凉的，不管制冷制热，这个罐都是凉的啊。最后呢，又流到压缩机。所以呢，它周而复始，它这样的又形成了一个。所以说，不管在制冷制热的时候啊，这个气液分离器一条出液罐它都是凉的。如果发现气液分离器它是温的，就是有可能是四通阀卡了，这就是咱们制热的流程。咱空调啊，在冬天制热的时候，怎么判定是缺氟还是不缺氟，还是压缩机坏了？我给大家讲解一下啊。咱们冬天啊，在制热的时候，首先呢，摸一下咱们粗管。要是粗管烫手，哎，细管呢不烫手，也是热的，这属于是正常的。如果发现咱们粗管呢非常热，而且细管呢也非常热，这种情况有可能是咱们内机排风不畅，或者是过滤网堵了，或者是进风口堵着呢，或者是排风不畅，或者是咱们风轴了也是脏了。总而言之，就是内机排风不畅，这是一个情况啊。如果发现咱们粗管呢摸的不太凉，有点温气儿，或者是呢细管它也有点温气儿，这种情况啊，它就是缺氟了。还有一种情况，要是摸咱们粗管和细管都是常温的或是凉的，这种情况啊，有可能是一点氟没有了，也有可能是压缩机没转。如果你要是感觉压缩机一点没转的，不能直接加氟，得需要查到漏点，不然的话加上氟白加。学会了吗？我们冬天开空调啊，开制热的时候，有了开了半天了，感觉屋里的温度也没上来，所以呢，这会儿就感觉是空调坏了。我教给大家啊，
冬天开空调怎么开。咱们有的啊，冬天开空调的时候直接调到30度，我建议啊，不用调那么高，调到26度就可以了。因为冬天在制热的时候，咱们人是在下边的，那个热气是在上面的，所以呢，你要是一直这样开的话，会感觉咱们人呢感觉不太热，热气其实在上面的。但是制冷的时候不一样啊，冷气是在下面的，所以人呢感觉比较舒服。我建议大家在制热的时候，把这个风摆呢调成上下摆动啊，上下摆动，这样的话，让咱们的热气出来的时候，它是这样一个方向，所以呢，把咱们的空间呢来回就是缓冲了啊，热冷热冷，这样呢人感觉比较舒服，这是一个情况啊。如果你要是一直一个方向吹的话，吹过来以后，这个热气自然就上去了，这样呢，咱们的热气在上面的人感觉在下边，它就没有那么舒服。还有一种情况啊，在咱们要是感觉还是不太热的时候呢，咱们遥控上啊有一个辅热，在咱们制热的时候可以打开辅热，这样呢佛也在制热，咱们内机呢电辅热电24它也在制热，这样呢吹来风就感觉暖和多了。学会了吗？当咱们壁挂炉那个暖气补水开关，比如补水阀打开以后，要是不进水的时候，一般都是这个里边堵了。我教给大家怎么把里边捅一下啊，很简单，把这个补水阀拆掉，就在里边，你看啊，跟这边有一小孔，用咱们一个铁丝儿，一这儿捅一下，它就透了，然后就可以补水了。一般呢都是这个孔堵了，你看这也挺脏的啊，水质不好的话很容易堵的。捅了以后，把这个再拧进去，随后直接补水就可以了，挺简单的啊。咱们制冷冰箱啊，春夏秋冬它调节的档位它不一样的，您知道怎么调吗？我今天教给大家啊，跟这儿看。要是在春天的时候调到4档，要是夏天的时候调到2档，要是秋天呢也是调到4档，冬天呢调到6档或者7档就可以了。如果您要是还是不会的话，可以看一下这儿啊，这儿有标识。咱们家电坏了以后都会出现相应的故障代码，但是这个代码代表什么含义呢？我今天教给大家啊，点击咱们的微信往下拉，有一个搜索，输入维修助手，然后出现一个聚合板，点击聚合板就可以看见里边有好多的家电，电动车、冰箱、空调、洗衣机，各种家电的维修技术故障代码里边都有。里边不光有故障代码，而且好多维修的知识，比如电工知识、安装技巧，以及这些家电里边出现坏了以后怎么去判断，一些好多的维修技术里边都有。你比如说格力的空调坏了以后，直接输入16，点击品牌就可以查到是哪儿坏了，相应的维修知识都可以看见，电工啦，其他的各种品牌非常应有俱有，非常齐全。这个具体怎么去使用呢？点击右下角咱们的会员中心，然后就看见有一个去开通，然后点击咱们的去开通，就会出现1年是29.9块，是不是感觉很贵呀？然后下边有一个优惠口令，输入家电维修培训刘林，然后点击去验证，马上从29.9块就变成9块9，这是1年的啊，是不是用起来很实惠呀？如果你想用的话，可以点击去试试吧。下面给大家讲一下啊，坏了以后怎么去换。更换电容的时候啊，无极性电容更换无极性的，耐压不低于原来的，容量接近。如果你原来这个上面写的是多少500，你更换的时候还接近500的。换个小的，你要是一送电，它不会。如果换个大的，会把后边的给穿。更换有极性的不能接反，如果你接反了会爆炸，是不是？刚才我跟你说过，有极性的只是用在哪儿？忘了没有？那个直日部分。如果你把正极和负极接反了，一送电，爆！我爆过啊。啊，电容串联容量减少，耐压升高。刚才是讲了什么是串联，并在一块儿，并在一块儿是并联啊，串联对，一个接一个，一个搭一个，这样是串联，看到没有？这样接到一块儿，这样是串联啊，这头接，这头接。
这是串联。并联的话是这样，四个角变2个角。对，4个雕，变2个角，看到没有？兼容串联容量减小，如果是500的，是吧？一串联它就小了，耐压升高。串联之后等于最小电容的容量，跟刚才那个电阻是不是大体一样？是不是啊？小于最小的电容的容量，是不是跟刚才测电阻那个差不多？一样，是吧？基本上都一样。耐压等于2个电容加起来的总和。一个电阻是不是串起来以后，1、2、3、4、5，是吧？等于这5个电阻串起来总的阻值，是不是？其实都是一样的啊。电容并联串联起来总耐压等于最小电容耐压，总容量等于2个电容加起来的总和，是不是跟刚才那个差不多？佛乳啊，压缩机就好比是人的心脏，压着咱们的血液，是吧？在浑身来回走，一样的啊。制冷的时候，压缩机喷出来伏22的伏82度，是吧？首先呢，喷到咱们的哪儿？是不是四通阀了？制冷的时候，四通阀呢，现在它是没有通电的时候，里边小花叉一测，通过四通阀以后，它就流向咱们外机的冷凝器，通过冷凝器前面的风机，它在工作，把空气呢从后边吸进来，从前面排出去，同时把冷凝器本身的热量给带走。当咱们刚进去的是82度，是吧？到一定程度以后，到下边它说小于40度以下了，然后又通过咱们连接管流进咱们蒸发器，这就形成一个完整的循环系统。制热的时候，直接压缩机喷出来也是82度，四通阀就开始工作了，下滑式又推过去了，推过去以后，咱们氟呢就直接流向咱们内机了，对不对？流向内机，转圈以后，通过咱们的循环，把热量输送到咱们屋里毛细管，是吧？四通阀、毛细管，最后也到咱们外机的冷凝器，最后回到咱们压缩机，是吧？其中还有一个气液分离器，对不对？然后回去又继续压缩，又一个完整的循环系统。如果其中有一个发生破了、漏了，跟人一样，你要是血管破了以后，它会一直流血。但是人呢，它有自愈的，是吧？你小了以后，它自个儿就长上了。但是它不会，只要其中有一个漏氟了，它会慢慢就漏完了。漏完了以后，你压缩机空转，它就不会形成整个的循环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循环系统就是佛乳其中有一个要是发生问题以后，它就不再工作了，漏了，对不对？或者是压缩机不工作了，不循环它会形成冷凝水通过接水盘，然后流到咱们排水管，输送到室外，对不对？要是接水盘堵了，室内会滴水；排水管堵了，同样室内会滴水。要是排水管破了，或者是顺着墙往下流，或者呢是流到人家楼下，楼下也会找你的事儿，对不对？任何一个发生问题以后，都会出现制冷制热不好，或者漏水，对不对？或者漏氟。下一步再给你们讲整个空调不制冷、跳闸、不制热、噪音各种毛病，咱们怎么去排查，怎么去维修，好不好？就像这个，如果发现咱们压缩机不工作了，怎么来判断是压缩机坏了还是变频主板坏了，是吧？咱们首先这是给压缩机走的这线，是吧？测一下压缩机这个阻值，把这个拧掉也可以，直接测压缩机3根那个它们之间的阻值，这个也是一样的把弯表掰到阻值档，是二极管，风鸣是电容，是阻值，看1.2 1.2 1.2，这3个阻值完全一样，它就是压缩机是好的。如果在通电的情况下，你可以测这3个端子有没有向外输出电压，这是直流，但是你在测的时候也得把它掰到交流档，掰到交流电压，因为它把直流变成模拟交流了。对然后测，如果主板不向外供电，就是主板坏了。像这个压缩机摊好，如果它不工作的话，可以直接测主板有没有向外供电。如果主板不向外供电，就是主板坏了。咱测压缩机3个阻值都一样，还是压缩机的，很简单我今天给大家讲一下咱们洗衣机它的一个整体工作流程。首先是咱们电源线，插上电以后是咱们的一个滤波器，通过滤波器以后把咱们电源输到咱们主板，然后通过咱们主板里边有一个交流变直流，变成咱们5伏直流电，在咱面板呢就可以显示
出现待机状态。在咱们洗衣机工作的同时啊，它都有一个自检，咱们把衣服放进去，调到设置的档位以后，关上门，咱们首先他们自检，咱们门锁有没有关好，门锁有没有关好，其次测咱们水位传感器有没有短路。当这两个完全没有问题以后，洗衣机开始给咱们电机供电，让咱们滚筒呢转2下，通过咱们电流，它自己就知道里边的衣服有多少，然后自己设定咱们水位要有多高。当它自检完了以后，开始主板给咱们进水阀供电，进水阀通过电以后，它开始分离，咱们水呢就直接流进咱们内桶。当达到一定水位以后呢，咱们水位传感器有一根导管直接连接咱们内桶，内桶的水会顺着导管向上升，然后之间的空气压力，它就告诉咱们水位传感器水到多少了。到达以后，它就停止给咱们进水阀供电。这会儿呢，停了电以后，咱们主板就开始给咱们电机供电，然后咱们电机就开始洗涤了。等洗到一定程度以后，主板上有计时器，洗到一定时刻以后，它要开始漂洗。漂洗的时候呢，它就首先给咱们排水电机供电，排水电机把水排干以后，咱们水位传感器的水会流干，咱们空气呢就没有压力了，它就知道水排干了。以后这会儿呢，咱们主板就知道水没有了，它就给咱们电机供电，就进到咱们甩干了。甩完以后再漂洗一次，漂洗完了以后最后是甩干，甩干完了以后最后排水，整个工作流程它就完了。当我们使用空调的时候啊，有时发现内机在转，外机在转，它就是不制冷。其实呢，咱们看见外机转的时候，只是看见风叶，压缩机转与不转，咱们不知道。咱们摸一下外机的管，要是常温或者是没有震动，一般就是压缩机不转。压缩机不转的时候呢，咱们一般都是定频的啊，有可能是电容坏了。我现在教给大家怎么换电容。首先看一下啊，咱们电容原来它是多大的？这个是35微法的，得换一个和它一样的，也是35微法的。换之前啊，首先把电源拔掉，其次把咱们电容拧开，拧开以后啊，把咱们电源线拔掉。拔的时候啊，切记这个白颜色是单独的，拔一个插一个，这样不容易乱。这3个都是同样的，都连着的啊，跟哪儿插都是一样的。要是有万用表呢，也可以测一下咱们电容的容量够与不够，因为在咱们家里啊，好多用户他没有万用表，直接换上也可以。然后可以先试一下它工作不工作，工作以后直接固定就没事了。我把空调维修的一个快速口诀放到后方，您可以看一下。咱们热水器不通电，插上电以后没有反应，显示面板它也不显示，啥事都没有，怎么排查方向啊？跟这儿看，第一不通电，第一是电源，咱们首先检查咱们插座有没有电，万用表掰到交流，然后插入插孔有没有220，首先的有好多是那个烧了，这儿有220，但是它没有电，那就好找了。把插座插上以后，把咱们这2个，你看电源线，看咱们电源线直接通到咱们线温器了，是吧？掰到220以后，检查这儿有没有220，如果这儿没有220，那就好说了，电源线和那个漏电保护器直接换就可以了，非常简单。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如果检查这儿有电，看到吗？线温器这儿有220，而这头没有，这就很说明是咱们线温器不通电了。这会儿你就会发现这个线温器这儿有一个白色的跳出来了，跳出来以后你把它按一下复位器，嘚儿它就通了。按完了以后看它显示不显示，如果它还不显示的话，你可以用这个万用表掰到风明档，你可以把电源拔掉，也可以插着啊，这个没事，看它通电不通电。像这个它是通电的啊，这个也是通电的。最好你在测量的时候啊，把它电拔掉。这是第二个，第一个是电源漏电保护器，第二个是线温器，对吧？这会儿这儿也有电了，电源也有电了，显示面板还不显示，那就好说了，就是主板的事了，是吧？主板你测这个有没有220，如果这儿有220，
那就是测这个输出，看到没有？输出端啊，它是在这插着呢，搬家的时候搬掉它了。这其中有一个是 GND， 有一个是5伏，还有一个是相换线。一般这儿都写着呢，一个是5伏，把这个拔掉就能看见了啊。一个写的 GND， 一个是正5伏，测这两个有没有5伏电压。如果有，就是它输出5伏到这儿了，它不显示面板坏了。如果这儿没有，那就是这个坏了。非常简单，会了吧？我今天给大家讲一下啊，像咱们这个热水器，它要是不通电的时候，怎么去排查？首先，咱们排查主电源有没有电，把咱万用表掰到交流档，直接测一下咱们主电源。主电源要是有电的话，再往下找，是不是咱们这个漏电保护器坏了？怎么测漏电保护器坏了啊？咱把电插到插板上以后，可以测一下咱们主电源输入进来过来这两根线，直接接到咱们线纹器，它有没有220？就是测这两根线啊。如果咱们主电源有电，这两根线没电的话，那就是这个导线坏了，或者是咱们这个漏电保护器坏了。如果咱们输入有220，而咱们显示面板呢还是没有电，咱们这会儿找咱们主电源有没有向外供电啊？这儿有一个 GND， 这儿有个正5伏，测这两个之间有没有直流5伏电压。这儿要是有显示面板不显示的话，就是显示面板坏了；如果要是没有的话，就是咱们主板坏了。咱们这个铜管怎么焊接？铜和铝怎么焊接？铝和锂怎么焊接？咱们维修家电啊，这个焊铜管、焊铝管是咱们必须必备的一个手艺。这是最简单的啊，手工的。一会儿让你们练那个电动的，咚就可以转过去，它就可以了。首先扩一个，它是什么意思啊？让它伸进去，伸进去以后，一个人都直接可以焊了。另外这样焊的话，那个焊水不容易把它焊堵。这个是9个的，一会儿让你们焊6个的，更细。那样呢，这个焊水更不容易焊堵。我先给你们演示一遍啊，这个罐啊是单罐的，咱那儿还有双罐的，让你们挨个都试。它下半部是液，上半部是气。你要把它这样的话，出来的时候呼呼呼呼呼，不好。让它朝上，条件允许的话，两个腿一夹一开就可以了。不允许的话，要这样的，知道吧？不管怎么着，倒了以后，那个液出来以后，它就不好了。听到呼噜以后，打开就可以了。这个焊条啊，是把它烤热了，然后焊条是被它融化的，并不是说这个火把它烧化的，这样粘不住。这样来回这个幅度啊，尽量烧的少一点，多了以后，它内部有氧化皮，对不对？氧化皮多了以后，它一掉的话，容易形成脏堵。这个等它热了以后，你看这个焊条一挨，焊条就化了，是吧？一热它就化了。好了，是不是挺快的？这个火苗啊，离人远一点。刚焊完以后，到客户家里，这个不能直接挨地板，它会容易把人家地板换色。焊完以后，你可以看一下，有砂眼的话，再烤一下就可以了。你们一会儿挨个来，挨个练。咱们地暖啊，在咱们停暖之前，咱们怎么操作才能让咱们地暖多用几年，而且风扇器呢也多年不换？首先啊，在明天，比如说要停暖了，头一天呢，把咱们主阀门一关，然后把咱们回路也关了。关了以后，这有个泄压阀，把这个压力呢放一下，它会出来一些水。行了以后，把这个一关就可以了。随后把咱们的阀门一关，这样咱们地暖里边的管路没有压力，而且缝纫器还有水，这样呢它不被长时间腐蚀。这是咱们停水的时候啊。来年怎么开才能让咱们地暖更好呢？你比如说啊，明年是10月15号要开始供暖了，在供暖之前它会先打压，打压咱们也不用开。等15号供暖以后，循环了1天或者2天的时候，咱们再把咱们阀门打开，这样呢，主管道沉积1年的脏物和他们锅炉房刚开始里边的脏物也不会循环到咱们家里。打开以后，把咱们的主阀门一开就可以了。切记啊，11月15号供暖，16号或者17号咱们再打开，这样会最好。学会了吗？咱们铜和锂相焊的时候啊，把这个铜管外皮用那么砂纸打一下，有脏东西不好焊，然后往那个铝管里一塞，可以了啊。只烤铜管不烤铝管，焊上了啊，1点了。
还有一个砂眼。看一下，这个焊的时候，火苗只烤铜不烤铝，让咱们铜管把这个铝管是向热，是传导过去热，然后焊条一焊就可以了。但是这个不能像铜一样一块大面积，大面积的话，这个铜管它就化，只能一点一点的化。在咱们家油烟机啊，有时候插电以后按所有的按键都不管用，其实啊，有时候就是主板坏了。油烟机主板的换一个不值当，我教你在家用一个开关让油烟机继续使用。首先找到啊，咱们油烟机上面电机它的3根线，咱们用万用表呢量一下，掰到组织档，然后测这3个组织，这个152，绿红152，绿黄283，然后咱们黄红138啊，最大的就是绿黄，绿黄这个就是电容，看我怎么接线啊。这个绿黄接电容就可以了啊。这2根是咱们的插座线啊，它这个是1根，看到没有？它是1根。另外呢，一端接到这儿啊，部分灵活啊。咱们开关上引出2根线，一个接到咱们蓝色的这端，另一个接到这个红色的上面啊。咱们先试一下啊，如果倒转的话，咱们把电容这2头翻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咱们试机啊，然后按开关，现在是倒转，倒转的话啊，把咱们这个线头调一下就可以了。看一下啊，咱们进线过来这头连的是黄色的这段，然后把咱们进线的换到蓝色这段，它就可以了。咱们再试一下啊，挺大的啊。咱们测的是啊一侧的，另外一侧的风机呢接这个照相可以用啊，其实很简单。我现在教你们啊怎么收火，冬天和夏天都必须开到制冷，如果制热的话它是反向的，不可能收火啊。冬天刚才已经教你们怎么加火了，其实收火也是一样的，调成制冷。如果要是说室内温度太低或者室外温度太低，必须给室内或者室外一个感温，让它加热，感觉到环境温度热的时候，压缩机才会工作，是吧？现在咱们用手扶着这个感温，让感温感觉到室内已经热了，压缩机才工作。在工作的同时，咱们把2个打开，省凉了啊。小空调啊，一般它都是5个的，像这种很好用啊，4、5、6。先把咱们记的啊关死，跟着看啊，关死，关死以后拧一下，拧不动了就等于关死了，然后停20秒左右，根据管的长短啊，它有的那个大空调、中央空调，它要是很长的管路，你关的时间长了以后，它会自动保护管路，它就收不进去了，明白了没有？像这个小空调的这样问题不大，你听现在声音都不一样了，是不是啊？120秒左右就可以了。当听的声音差不多或者时间够了以后，咱们把这个大的关了就可以了，顺时针拧啊。拧上了，这会儿然后用遥控把空调关了。你看关了。咱们在给客户移机的时候啊，像这个面板，你要是直接拔电的话，有时候它不归位，对不对？用遥控关了以后，它归位，归位以后断电就可以了。我现在给你们把外机拆了它，好不好？来，拿个螺丝刀，小徐，我教你。现在你是刚开始学，拿手机拍一下这个接线方式，哪个颜色它在哪儿接，对，拍一下。拍完了以后，你在给客户移机的时候，回装的时候，按照这个颜色装就可以了，明白吗？这是地线啊。这里啊，这个最右边这个是火线，这个棕色的啊。第2个它是零线，第3个是地线，这个地线压这儿也可以了。最后一个还是信号线，到时候教变频主板的时候会给你们详细讲解。然后把这个拧掉，
如果啊，咱们遇见这个外机螺丝拧的非常非常的紧，还有那个大空调啊，螺母你要拧得松的话，到时候会漏佛的，需要用一个扳手在这儿掐着来。如果遇上这个非常紧的时候，不能硬掰，硬掰的话把这个螺丝就掰开了，需要用一个扳手把这儿卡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借助它，然后再用这个扳手这样拧，这样的话它就不至于把它掰坏。这个叫2通法，这个叫3通法啊。刚才拧的时候一丁点空隙也没有，是吧？就是证明咱们把这个佛收的非常干净。在给客户移机的时候，现在能不能直接拉走？为什么？进东西。对了，得用个胶布或者塑料袋把这个口封上，封上以后把这儿也封上。如果客户长时间不装机的，容易进脏东西，是吧？或者你在搬运的过程当中，哎，进灰尘了，到时候容易脏堵，是不是啊？现在呢，咱们在这演示呢，你记着需要包就可以了，就是拆机，明白了没有？现在咱们在演示装机抽空，好不好？怎么判断它缺佛了啊？首先看啊，咱们这儿有一个粗管冰凉，咱们细管结霜，这种情况啊，他说的是粗管，就是这个粗管冰凉是吧？可能是有点凉。这个细管结霜了，就是这个佛已经缺到一定程度以后表现的情况。细管结霜，粗管有点凉，这种情况缺佛了，这是一种现象。还有一种情况，细管摸着凉，它呢常温，这缺的比较严重了，就快没有了，对不对？这是一种情况。还有一种情况，粗管细管都是常温，而且压缩机还在工作，是吧？这也是一种缺佛的情况。一点没有的话，两个都是常温，还稍微有点的话，这个有点凉气儿，这个一点不凉。拆边的时候，这个结霜，这个稍微有点凉气儿，是不是啊？啊，这是表现出来的。咱们最好是什么？接上佛棍，呲一下压。我教你们怎么抽空，好不好？咱们在客户家里这会儿就等于说把空调内外机挂好了，管的线也都接好了，需要抽空。抽空的时候啊，咱们有一个安全阀，加氟的时候用它也好。这样往里拧的话，这个顶针看到没有？它就往前出了，跟这个顶针就连到一块了。往外倒的话，它就分开了。在咱们去它的时候，不容易那个佛出来把手弄坏。啊，现在先拧，拧好了是吧？这现在连通了没有？没有连通啊，因为我倒回来了，倒回来这个顶针回来了，然后我往里紧是吧？现在它进去了，一紧的话，这个顶针和这个顶针把它顶回去以后就冲到一块了。现在它是不是零啊？然后咱们打开真空泵，在确保这个阀门是打开的啊，现在把它打开，把这个拧死，就等于说抽空从这个黄管到这个红管，哎，直接把内机和管道里的空气抽出来了。抽到什么程度啊？把这个阀门关了，打开，真空泵的响声完全一样。再一个达到负0.1就可以了，知道了吧？像这个情况啊，应该是不能少于10分钟，因为那个泵大，对不对？而且管路也比较短，几分钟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在客户家里啊，得抽个10分钟。把这个，你看现在声音啊，关了是吧？然后打开，声音完全一样，它就可以了。我教你怎么换万用主板啊，定频的内机可以换万用主板，变频的话就不能了。首先咱们确准它这几根线，先看这是什么进线呢？进线这个是地线，这个是零线，这个是火线。你先等会儿插，我先教你把空调上边的电线把每一个分段分清啊。这里边啊，一个是4通阀的，是不是？一个是那个外风机的。你要分不准的话，可以去外机找一下线的颜色，对不对？另外这3个里边它干嘛的？一个是地线，这个是压缩机的，这个是零线，是吧？你再去主板上分清哪个是干嘛的。你看这写的是什么？压缩机，这个电辐热，这个4通阀，这是外风机，是吧？然后主线在哪儿呢？火线是不是中间这个？哎，这2个是零线，是吧？来，你插吧。火线在中间呢，零线怎么都可以。这是进线啊，再插出线。这个去外边看一下颜色啊，它这个颜色4通阀是吧？你看哪儿写着4通阀的？对，就插把4通阀。没事，眼花。看啊，你这个是不是插到皮套外头了？没有插进去啊，链接不好。对，插到这个里头，可以了。
外风机插哪儿？哪个是外风机？边上的。这个是外风机。这个不是四通风吗？四通风插完插外风机的。插这个，对，插这个外风机的。对你拿这个外风机。嗯。还有哪个没插？那什么吧，这个叫什么？风摆。嗯。风摆一共有5个孔，6个针。你随便插一个，一共是4次，一个靠左，一个靠右，然后把它翻过来，一个靠左，一个靠右，总有一次是对的，对吧？插上电，它会自动复位，它就是好的啊。这个不插了，不是风机，你手拿那个是外机的零线，中线是压缩机，你自个插一次才能记得住，是吧？老李就记住了，哪个是压缩机？然后这3根就是内风机的，不是风摆电机，内风机。哦，内风啊，内风机根据颜色来判断，你看啊，这3个颜色，蓝色的从背边看，它这个线跟哪儿走了？这个是电容，电容是中间的是吧？红色的，对吧？边上那个呢？你看，边上那个是零线，是不是？跟这个相连啊，这就可以了，剩下就是火线。蓝色的是吧？它是零线，然后看它这个上面哪个是零线？你看一下，边上那个是火线，中间的是零线是吧？你插上，先找到零线，中间的是零线是吧？中间是黑色，黑色和这个蓝色的相接，磁胶带，对，缠上就可以了。这个红色的是干嘛的？忘了没有？红色是电容，对，这个电容是哪个？边上白的啊，对，白的和红的相接，对，慢点不要晃，是不是光看和自个儿动手不一样啊？是吧，老何？这个剩下就是它了，是吧？粘上，行，留一头好撕。哎，咱们现在可以试机了吧？来插电，还有什么没有插呢？老何，等会儿。对，感温，管温插进去，导入归支，咱买回来了啊。如果咱们到客户家里，咱们这个感温头是不是细啊？它这个粗，用钳子把它捏扁就可以了。来插电，按开关，看制冷还是制热？制冷是吧？转了吧？有没有成就感？好，鼓掌，哈哈哈，很好啊。这也是个继电器，看到没有？那个也是个继电器。这个继电器啊，它这2端它是输入220，然后导通以后上下都导通了啊。这个长得不一样，它也是个继电器，这个是2匹的，只有一个压缩机火线它来控制。这2端给咱们内机主板连着的，如果内机送电的时候，这2端会导通。先测一下啊，风明档吧？对，没电是吧？来插上，哎，是不是响了一下？看它通不通啊？哎，这就是通了。如果给客户修的时候插上电以后它没有响事，或者两边不通，你就找是它坏了还是内机没有给这送电。